大家好，欢迎收看《经典传奇》。前段时间呢，咱们的近邻印度啊，它出了一件稀奇事儿。什么事儿呢？哎，说有位著名的预言家啊，他做了个梦，在梦里呢，19世纪的印度老国王辛赫啊，就告诉他，说是在印度王宫的地底下埋藏着整整1000吨的黄金。你现在经济不是不景气吗？你们可以拿出来用啊。哎呀，黄金还整整1000吨，那确实够震撼的。不过呢，这对于我们大多数的人来说，那也只不过是一个梦而已。可更让人想不到的是，印度政府呢偏偏还就信了预言家的这个梦，还派出了一大帮的考古专家，按照梦境的指示呢开挖寻宝。那结果怎么样呢？哈哈，别提了，那自然是4个字，一无所获。看完这个故事呢，宏宇估计啊，很多朋友呢都会对印度政府有意见，说这可是瞎折腾啊，梦怎么能当真呢？不过要宏宇说呀，这只能说是应了一句广告词儿：不看不知道，世界真奇妙。毕竟在宫殿底下埋藏宝藏的事情呢，古今中外它也就没少发生过，对吧？今天宏宇就要跟大伙讲一个发生在中国的寻宝故事。这里是南京中华门外的一个普通居民小区，前段时间呢进行了一次大面积拆迁，那这是要盖楼房还是要建商场呢？哎，都不是。哈，看见那个急匆匆的走在废墟堆里的人吧，他呀就是南京市博物馆考古部副主任齐海宁。这会儿呢，他正带着一组专家在这片刚刚拆除的废墟上忙碌着。那有人就要问了，说难不成这里还藏着什么宝贝？这可您可就猜着了，就在这一片乱石堆地下，竟然埋藏着一位大人物的惊天秘密。那这个大人物是谁呢？哎，大名鼎鼎的明成祖朱棣。对，就是那个抢了自己侄子皇位，还派郑和七下西洋的永乐大帝。不过呢，这位威风八面的永乐大帝又为什么要把地宫他建在这么一个不起眼的地方呢？据说呀，和他的生母有关。哎，熟悉历史的朋友呢可能就奇怪了，说那朱棣他不是马皇后的儿子吗？这当口那怎么又冒出一个生母了呢？哎，据专家考证啊，朱元璋虽然儿子一大把，事实上呢却没有一个是马皇后生的。那朱棣又为什么一口咬定生母是马皇后呢？这是有现实的原因的。什么呢？就是为了占一个嫡子的名号，好让自己抢皇位的事儿呢显得名正言顺一些。不过呢，百善孝为先啊，一向以孝道自我标榜的朱棣，虽然把亲妈的这名号给了马皇后，但是呢他也不想把自己的生身母亲呢就此撇在脑后。那怎么办呢？光明正大的这祭拜那是不行的。哎，最后呢他想了个办法，那就给他专门建一座寺庙，让他老人家日日接受自己臣民的香火供奉吧。于是朱棣呢坐上龙椅没多久，他就下旨在南京中华门外，他挑了一个好地方建造了一座大报恩寺。说起这个大报恩寺呢，只有一个词儿可以形容，那就是金碧辉煌啊。无论是从史料记载还是民间传说，那都快赶上修建皇宫的标准了。那我们知道历史上的永乐大帝，他是一个心高气盛好大喜功的主啊，这又是给自己的亲妈修建的寺庙，那龙笔一挥啊，直接就给出了一个准宫阙的标准啊，也就是说仅次于皇宫的规格，你怎么奢华怎么来。特别是位于寺院中轴线上的9层琉璃宝塔，那可是精华所在啊。不但整座塔身它都是昂贵的五彩琉璃制作的，而且呢上面那是镶金嵌玉啊，还点着140盏长明灯，日夜通明，在当时呢甚至被称作中古世纪的7大奇观之一。不过可惜的是啊，南京这座城市呢命运多舛啊，几百年来历经炮火战乱，大报恩寺呢也早就被毁了一个彻底。不过呢，当地老百姓却口口相传，说这个琉璃塔下面有一座地宫，里面的宝贝啊数不胜数。那到底是不是真的，那可就全看这次考古活动了。可是这才刚开始，齐海宁就遇上了重重困难。
正式发掘之前呢，这个地方已经是变成了一大片的居民区，应该说是我们的考古发掘和拆迁应该基本上同时进行的。据说呢，这大报恩寺啊，它有40个足球场那么大。你说这么一片地方，像现在这样你漫无目的的挖，得猴年马月才能够找到地宫呢。看来啊，想要打皇家宝贝的主意，那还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不过呢，齐海宁他却胸有成竹。怎么说呢？哎，他有秘密武器，就是这本明代出版的《金陵犯煞志》。这本书里呢，不但有大报恩寺的全图，还对整座寺庙做了详尽的描述。在他的记载中啊，琉璃塔位于大报恩寺的中轴线上，而地宫呢就在塔的正下方。那么有了这张图，他不就可以按图索骥了吗？事情没这么简单。您说都已经几百年过去了，大报恩寺呢不但已经毁了，连周围环境呢那也是面目全非。你就算有图，你要找到所谓的中轴线和琉璃塔，那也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不过呢，再怎么困难，考古队那也得迎难而上。很快他们就有了令人兴奋的发现。虽说琉璃塔的塔基呢还不知道在哪儿，可是工人们呢已经发现了规模庞大的大殿地基，以及边长近2米的巨大石柱。这可是目前南京考古发现等级最高的建筑基址，甚至比明故宫啊都更为壮观。那接下来的发现就更让人兴奋了。什么呢？哎，琉璃。这种建筑材料的制造啊极为繁复，只有皇亲国戚才用得起。看来老百姓的传说是真的，大报恩寺琉璃塔地宫里真的藏着价值连城的皇室珍宝。可挖了半天，这地宫到底在哪里呢？哎，齐海宁倒是打听到了一个非常有用的消息。据说呀，这片遗址范围内呢有一个叫做宝塔顶的地方，当地人说啊，那里埋着老祖宗的宝贝。那他们说的会不会就是琉璃塔地宫呢？虽然它偏离了中轴线，但是老百姓这里有这么一个说法嘛，我们就据它进行验证。这一验证它就是5个月，你别说地宫了，就连这琉璃塔的这个影子啊它都没见着，反倒是挖出了一个深达15米的水井。要说这口井出现的地点呢，那也挺奇怪，人家的水井呢都修在地势低的地方，它却偏偏出现在山顶上，而且呢还挖得那么深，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哎，齐海宁呢虽然觉得蹊跷，但是呢却没心思多想，毕竟这会儿寻塔才是正经事儿。这会儿呢，拆迁工作已经进行了大半，工作人员吃惊地发现了居民区里面居然还藏着2个大家伙。就是这2块石碑，北边的碑身呢还在，就是托碑的碑符它有些损坏，南边的这块呢刚好相反，碑符健在，碑身啊却不知所踪。就这2座残破的石碑，齐海宁呢却像是看到了宝贝。因为根据这史料记载，这2块石碑刚好对称的立在中轴线北侧，中间呢是一座小拱桥，叫做香水桥。很快工作人员就在石碑的中间空地上发现了一块青石板，不管是材料还是质地都和现代的砖瓦它不一样。而且呢，齐海宁啊他亲自上手量了青石板呢，长4.5米，宽2.5米，和资料里香水桥桥面的形制完全符合。3点这个组成的一个交叉的线，就能够把这个中轴线这个范围给大致确定下来，走向呢确定下来。那么我们这考古发掘也就是沿着这条中轴线来进行的。既然方向确定了，那就挖呗。可挖着挖着，大家突然就觉得这地方，哎呦，有点眼熟啊。一看呢，哟，这不正是之前挖到水井的地方吗？难道又错了？哎，齐海宁呢淡定得很，手一挥接着挖。原来啊，老齐在研究过这个资料后，他发现了一个问题，那就是琉璃塔建造在大报恩寺的最高处，那之前挖到的水井它就是为了解决上下运水麻烦的。那这也再一次确定了琉璃塔它绝对就在附近，一准没跑。很快好消息就来了，考古队员们在中轴线和大报恩寺最高点的交汇处发现了一片8边形的石灰地基，
正中呢还有一个直径2.2米的大圆坑，而史料上记载的琉璃塔呢，正是一个八边形的建筑。那么，这里会不会就是琉璃塔的塔基呢？那个圆形的大坑会不会就是神秘地宫的入口呢？前面说到，南京市博物馆呢正在进行明代大报恩寺的考古工作，开挖1.5年后啊，最为关键也是最神秘的琉璃塔地宫啊，终于有了线索。不过呢，身为考古队负责人的齐海宁，这会儿呢，他却是半点兴奋劲儿他都提不起来。那这又是怎么回事呢？啊，这个地宫破坏的状况还是很严重的，上面应该说是坑坑洼洼，就是大坑套小坑，各种各样的坑。难不成地宫被盗过？哎，比这还严重。据史料记载，1856年，洪秀全率领的太平军攻进了南京城，连烧带拆，只要和这佛教挨点边的这个建筑，都逃不脱被毁的命运。那更别提最惹眼的大报恩寺了，几声炮响，琉璃塔灰飞烟灭啊，就连这塔基呢都被炸得是面目全非。这还不算完，接下来的几十年，南京城里的天灾人祸那压根就没断过。那地宫会不会在战火中损毁？考古队上下都异常的忐忑啊，难道说这辛苦了这么久，一切呢都是白忙一场吗？可是随着挖掘工作的继续，情况呢似乎和大家想的不太一样。我们通过发掘，我们发现这个地宫下面保存得很完好，虽然上面被各种各样的坑给打破了，但是底下结构非常完整，没有被后期扰动的痕迹。可是眼看着坑洞越挖越深，地宫的入口那还是没有出现，大家不免有点嘀咕了，哎呀，这不会又是一个水井吧？突然当的一声脆响，有人在这坑底啊大声就喊起来了，找到了，找到了。可是等大家满怀希望的把碎石清理干净一看，居然只是块50厘米见方的青石板，它的表面呢没有经过任何打磨，非常的粗糙，形状呢也不太规则。这下呀，不但是现场的工人，就连齐海宁他也有点不淡定了，说不是吧，啊，就这么块破石板啊，有点地位的人他都不会用，这下面还能藏着皇家地宫的入口，讲笑话吗？不过呢，甭管怎么想，这石板还得先挪开再说。7月17号把这块石头请出地宫之后呢，底下就更明了了，底下出现的是一个方形的一个石函吧。刚开始说实在的，看到这个石函的时候，应该说是有点失望的。我们发现底下这个石函很小，它的边长只有50公分，那我们想想这个皇室地宫怎么这么小啊？哎，这不光是小，而且呢还非常简陋。那之前往下挖的时候啊，那有人就发现说，尽管这个坑洞夯筑的很规整，可是呢比起明朝的夯筑工艺那就差得远了，再加上这个没什么特别的小石函，你怎么看它怎么它也上不了档次。难道说好大喜功的朱皇帝还会用这么寒酸的东西来供奉自己的生母？这完全说不通啊。有人就猜了，说朱棣这一生啊，他又是迁都，又是建造北京城，那还要花大把的银子把这郑和呢往这大西洋上派，再加上这地面上的琉璃塔呢已经花了不少银子了，那该不会修地宫的时候他预算不够，他只能先就这么啊将就一下呢？当然这只是我们外行的猜测。这时候呢，对于齐海宁他们来说呀，更在意的就是这个石函，它到底要怎么保存才能确保里面的东西不被损坏呢？要知道当时呢正是夏天，南京的气温呢非常高，湿度又大，再加上地下水位高的这个缘故啊，地宫里面已经开始积水了，那怎么办呢？哎，齐海宁呢就请来了一位高人，就是这位南京博物院的研究员西三彩。那这位老先生呢在保护文物方面那可是经验十足。很快西三彩他就赶到了现场，在他看来啊，地宫里有点积水不碍事儿，甭管石函里面装的是瓷器还是金属啊，被水泡泡那都没事儿，关键是这些东西一旦取出来才麻烦，因为外界的环境变化呢更容易对这个文物造成不可挽回的影响。
在西三彩的建议下，考古现场呢就搭起了蓝色帐篷，配备了冰柜、冰块、大量的密封盒和充足的水源，就等着把石函打开一探究竟。经过3个小时的努力后，工作人员总算是把这石函上方的青石板呢给取出来了。呵，下面铺着一片密密麻麻的铜钱，可惜啊，年代过于久远，铜钱上的这个字儿啊就被铜锈呢捂了一个严严实实，完全摸不清是哪朝哪代的。他只能迅速的密封送回博物馆进行鉴定。而随着铜钱和淤泥渐渐清理干净，西三彩的这眼睛那是越来越亮，到最后忍不住啊出了声啊，原来这石函里竟然还套了一个铁函。那这意味着什么呢？佛教中珍藏佛骨舍利的常规方式就是石函里面套铁函，里面呢不但放着银果、金冠，还供奉着水晶塔。难道说这个简陋寒酸的地宫里竟然埋藏着珍贵的佛骨舍利？哎，搞不好呢还真有这种可能。据记载啊，郑和七下西洋带回的奇珍异宝里最珍贵的，它就是一颗佛牙舍利。据说呢这颗舍利呢就被供在大报恩寺，是永乐大帝用来为生母祈福的。可怜，这么珍贵的东西真的会出现在这个寒酸的地方？现场所有人既疑惑又期待，恨不得马上就把这铁函打开，看看里面到底藏着什么。可这个时候西三彩却喊了一声停，帮他打开以后，他同空气就接触，温度、湿度、光线都发生很大的变化，原来就保护比较好的一个环境啊破坏了，个平衡啊失去了，这样呢就引起房屋啊突起的变化。为了文物的安全呢，大家只能先按下好奇心，他想办法把这石函呢给挖出来。可是这一挖呀，却让在场所有的人大吃一惊，深达1.5米，越挖越深，越挖越深，越挖越深。在国内的这个考古过程当中，还没有出土过这么深的石函。可就在大家越来越期待的时候，吉海宁随意的一撇，却给现场的火热气氛都投浇了一盘冷水。当时最这个石盘北壁最上面有些字已经能看到了，我是第一看到的，那么就是发现了金陵两个字。金陵是宋代对南京的叫法，到了明代呢这就是个别称了。如果这里真的是琉璃塔地宫，那是万万不可能会出现金陵两个字儿的。可是无论是勘测出来的数据，还是比照明代大报恩寺的全图，这里呢又的的确确是琉璃塔地宫的所在地。那这是怎么回事呢？哎，就在这个时候啊，博物馆那边的鉴定结果呢也传了过来，之前送去的铜钱绝大部分都是唐代的开元通宝，年代最晚的那也是北宋真宗年间的祥图元宝，可本来应该存在明朝永乐的通宝钱却一个都没有。问题呢再次回到了原点，这里究竟是不是明代建造的琉璃塔地宫呢？如果是，那又为什么找不到任何明代的印记呢？这座地宫的主人究竟是谁呢？他在铁函里到底埋下了什么样的秘密呢？大姐说道，大报恩寺琉璃塔地宫，哎，终于找到了。可是呢，无论是寒酸的石函明显不属于明代的铜钱，还是意外出现的金陵二字儿，都让考古队员对之前的结论有所动摇。这里会不会是另外一座地宫？而琉璃塔地宫它是不是压根就是个传说呢？就在大家纠结的时候，仍然在进行发掘工作的工人们却传来了消息，他们在大报恩寺的废墟里还挖到了各朝各代的寺庙遗迹，这让齐海宁有了一个大胆的推测。通过我们的发掘，我们才知道整个明代大报恩寺的的确确是在早期寺院的这个原址上几乎没有改变原有寺院的格局上重建的，就是说不光是这个地宫也用了宋代地宫，实际上后来我们通过我们的发掘，我们发现每一座大殿下面都有早期的这个寺院的这个痕迹遗迹。
根据史料记载，大报恩寺所在的古长干里地区本来就是寺庙集中地，从西汉到明代，光佛塔它就修了五座，你更别提大小寺庙了。而且大报恩寺的前身，它正是宋代修建的天晴寺，这座寺庙呢曾经毁于一场大火。不过呢，由于建造寺庙的材料主要是砖头，所以寺庙本身并没有太大的损坏。永乐帝呢下旨修建大报恩寺之后，工人们就在天晴寺的基础上进行了扩建和修缮。那至于琉璃塔，也是在原有佛塔上面它贴上琉璃砖它建造起来的。那宝塔下面的地宫那自然也保存了下来。那这座地宫的主人会是谁呢？它里面又藏着什么样的宝贝呢？哎，想要知道这一切啊，没那么简单。虽说石函的四壁呢已经被取出来了，可是要把里面的铁函弄出来啊，可不大容易。因为年代过于久远，铁函呢已经锈得不成样了。啊，为了确保万无一失，齐海宁他们做足了保护措施，甚至呢还请来了专业的起吊队，小心翼翼地吊起了铁函，一路就护送到了南京博物馆。就这短短3000米的路程啊，运送队伍足足走了3个多小时。而等待铁函的是工作人员精心布置的一个新家。那个房间始终保持18度，然后那个地宫里面是没有光线的，然后我们在那个地在整理过程当中全部使用的是无紫外线的灯光来进行整理，就尽量减少我们后期环境对这个文物的影响。接下来整整一个星期啊，专家们都在和这铁函的盖板较劲啊，先是除锈，接着呢又敲又震，各种手段是轮番上阵，总算是把这盖板呢给撬了起来。可是往里一看，嘿，又是一块铁板。考古专家们的干劲儿更足了，哎，原来这铁函的这个层数越多呀，里面的东西就越珍贵。专家们那可是万分期待接下来的大惊喜。又捣鼓了2个多小时，铁函终于打开了，在场的人呢都闻到了一阵儿淡淡的檀香味儿。可再往里一瞧，整个铁函里面浸满了水，乌漆抹黑的，他什么都看不见。哎呦，这是怎么回事啊？哎，专家分析啊，这是由于南京水位高，加上年代久远，才造成铁函内部积水。那为了防止文物进一步氧化，工作人员一边迅速的抽水，一边往这铁函里面冲氮气。慢慢的，一个包裹着丝织物的物体露了出来，顶部的这丝绸呢还被尖顶啊它戳了一个洞。这里面究竟是什么呢？齐海宁突然想起了和铁函一起出土的石壁，在那上面他能不能找到答案呢？哎，石壁上果然刻着一篇长长的铭文，叫做金陵长干寺真身塔藏舍历史痕迹，不但证明地宫它的确建造于宋代，而且呢还写着铁函里藏着绝世珍宝。这个地宫啊是大宗祥符年间建的，异藏的主要的东西就是两个，一个叫佛顶真骨，一个叫感应舍利，内用金冠、周椅、银锅，并七宝造成阿育王塔，以铁函封国。这个阿育王他是2300多年前印度孔雀王朝的第三代国王，晚年呢却成了佛教信徒。他把佛祖释迦牟尼他留下的舍利呢分成了好几份建塔供奉，而这些用来存放佛骨舍利的微型宝塔它就叫做阿育王塔。据记载啊，阿育王塔呢在中国呢它有19座，其中呢就包括金陵长干寺塔。难道这个被丝绸包裹的物体它就是铭文中所说的阿育王塔吗？西丹才他小心翼翼地掀起了丝绸的一角，顿时啊金光四射，果然是记载中的七宝鎏金阿育王塔，而且呢保存的还相当完好，大家顿时啊是激动万分呐。可是呢没一会儿，哈哈，问题又来了。铁函非常非常的深，就是那个铁函也是1米40的高度，塔封在里面，把这个四个壁都塞满了，因此，手伸不下去，其他的工具也很难下去，这个塔就没办法把它给取出来。卡在这个节骨眼上，你说各路专家那叫一个愁啊！
网络上那更是议论纷纷。不过呢，各种方案一比对，它不是会损伤铁函，它就是没有十成十的这个把握。难道说再把这铁函放回去，等到技术提高了再挖出来取宝，那明显就不现实嘛？那该怎么办呢？哎，这时候呢，有人就主动请缨了，就是这位南京晨光集团的总工程师陈梦莹，他可是研究这火箭运载技术的高精尖专家呀。在他的带领下呢，专家组最后决定制造一个精致的机械手，用丝绸包裹着把这个阿育王塔呢给取出来。这过程啊，听起来简单，专家组的成员们可不知道熬了多少夜，费了多少的脑细胞啊，总算一切就绪，激动人心的时刻就要到来了。经过小心翼翼的试探和摸索，阿育王塔呢终于被这机械手啊成功的请出了铁函。经过准确计量，这座塔通高 1.8 米，是迄今为止中国考古出土体积最大的一座。塔里面呢不但有银果金冠，而且呢还有无数的宝石美玉。在随后举行的盛世重光活动中啊，齐海宁呢作为考古队的负责人，亲手从金冠银果中取出了一块黄色固体。根据历史记载，佛祖释迦牟尼的头骨周长35厘米，直径呢10厘米，颜色黄黑，还有清晰的发孔。而现在发现的这一枚呢，正是举世罕见的佛顶真骨。到这里呢，关于大报恩寺的整个考古活动就告一段落。可是呢，关于这座皇家寺庙却还有更多的谜团。朱棣为纪念生母供奉的镇寺之宝，他去了哪里？制造琉璃塔的备用的构件，他又在哪里？传说中多次修塔的神秘工匠，那又是怎么回事呢？有时候啊，探索历史就是这样，你总以为找到了答案，却突然发现还有更多的未解之谜。这也许就是历史的